得了感冒不能着急，也不能不在乎。先来看看您得的是哪种类型的感冒。如果发病缓慢，症状有咳嗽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发烧没超过39°C，那通常是病毒引起的普通感冒。如果病来如山倒，没怎么咳嗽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却一下烧到了39度多，全身酸痛乏力，那可能就是流感。这时候就别死撑了，赶紧上医院吧。假如不幸中招得了普通感冒，不用着急，感冒是一种自限性的疾病，就算不吃药也能好。很多人都觉得感冒了要多喝水，其实引起感冒的是病毒。多喝水是没有办法冲走病毒的，效果很有限。感冒药的作用只是缓解症状，特别难受的时候，你可以吃些药来救场，比如用减充血剂缓解鼻塞，喷嚏打个不停可以用抗组胺药，咳嗽就用止咳药，发烧就用解热镇痛的药。市面上可以买到的感冒药大多都是这些药物的复方制剂，只需要买一种，按照说明书服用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治病心切，一次吃个全家桶，药物过量小心中毒。抗生素更不能随便乱吃，它们只管杀细菌，用来杀病毒就是战五渣，还可能造成细菌耐药，甚至引起不良反应。对于一些特殊人群，得了感冒更不能乱吃药，得赶快去看医生。另外，成人感冒药中的一些成分会降低儿童的免疫力，所以2岁以下的儿童感冒发烧要及时看医生，2岁以上的要严格按照说明书规定的剂量，按时按量服药。成年人每年会得2到6次感冒，儿童是6到8次，每次都会持续5到7天。如果发病频率在这个范围内，你就不用担心。如果发病频率过高，或者每次感冒的症状超过1周都没好，那就提示身体里可能有隐藏的疾病，或者你得的根本就不是感冒。这时候更要到医院做个细致检查。还有的人会在感冒病愈后出现咳嗽的后遗症，如果只是干咳并只持续1到3周，吃些止咳药就好了，不要乱用抗生素。如果超过3周还没好，还是那句话，上医院。想第一时间看这么多有趣的视频和漫画，快来关注女子力科学社吧。